谁呀？来了。你好，外卖。挺快的。哎，还挺快。那苏培林女士是吧？啊，是的。啊，您的外卖，祝你用餐愉快。哎，等一下，外卖小哥。啊？你别走那么快嘛，你咋了？过来一下。什么有事吗？确实有点事，麻烦你。你看你能不能跟我帮个忙？你先进来嘛。帮忙？你别站在那里。这没事啊。没事吧？我家没人，就我一个人。是什么事？你说。其实，就是因为我家里没人，然后我那个洗衣机坏了，我想让你帮我看一下，看你方不方便。这样子，洗衣机可是，我不太一定会修啊。这不没个男人吗？我自己在那捯饬也没捯饬好，我就说想你帮我看一眼。我刚打了个电话，别人说要半个月之后才有空，而且还价格还挺高。你看你帮我看一眼，看问题大不大？实在大的话，我就换个新的。不通电。哦，在这边，帅哥，在这里。这里，这不是这里。啊？这里。这里。你看。洗衣机什么情况？就是不通电，你看。哦，这我所有的电都按完了，我也。这就你们家的洗衣机啊？对呀，这个是刚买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用，然后就一直用手洗。这不攒的衣服太多了吗？我也嫌麻烦。这传单啥的，我就想你帮我看看。这里是盖子是吧？盖子，对。这样开没问题吧？这样开是没问题啊。但是我就是不知道怎么用。你进去干啥呀？哎呀，不是你，哎呦我的妈！你没事吧？这洞太小了，我钻不进去。你要进去干什么呀？我也得进去看一下它里面到底出了啥问题了。那你还是别修了吧，你这挺怪吓人的。不是，这洗衣机就是没电是吧？就没电。是那个线呢？线这个呀。没你线都不插，哪来的？有插线的吗？当然要插了。那不插线怎么哪来的电呢？那我家以前洗衣机怎么就不用插呢？那插孔有吗？这有个插孔。这就是插洗衣机的。这也插不进啊。下面这个试试你。这你看31这里插进去了。栽好了吗？哟，好！哎呦，谢谢你，原来还要插叉子。好，谢谢你，感谢你啊，给你5星好评。行了是吧？谢谢你。那我先走了，美女。哎，等一会儿，你看你帮我这么大个忙，这样我去喝点水呗。你这么可惜。喝水这不是很正常的吗？方便吗？有啥不方便的？你这个我家也没有地方坐，你就随便这里坐一下，好吧？不要介意啊，随便坐坐。那个，哎呦呀！你这有点吓人啊。那个，喝点水。烫。那等会儿再喝。那个，没事吧你？我心里嘣嘣嘣的。我天哪，那个这样，这200块钱你拿着，你快走吧。你不，美女，不能要。还是拿着，你看我叫别人修也都大几百，你不要嫌少。你客气了，我曾帮你忙，不是为了要你钱。那要不这样，那你钱不要，这个我给你，我送给你啊。是送给我？那我总不能白让你帮我修，你看我这心里也过不去，你看这人都进去了。我不喝茶叶。这不是茶叶，这个是专门你们男人穿的内裤。内裤？
哎呀，这个可好穿了，你刚好你用得上。你看我也没有男朋友，这样你都收下，你每天换一条，每天不一样的心情。收着收着。这么实惠啊？那我跑外卖也能买得起？那肯定的呀。你就收下，今天真的太感谢你了。那我就真收下。那你就早点回去吧。那先这样，美女，有机会再聊。